就是现在是 Q&A 时间，请大家可以提问这样，然后等他提问完之后，可以就是大概休息个10分钟之后，然后再回来下一场演讲。就是你刚刚说到那个福岛的那场是一个意外嘛？那可不可以讲一下，就是它是为什么它会爆炸？OK， 好，啊，事故。因为我今天比较没有讲核废料和核安的问题，就用这张图来讲就好。对，因为我们知道它反应炉里面很热嘛，非常热，所以你这个水很重要的功能，它是要把热带走。而且核反应炉它有一个更麻烦的地方是，虽然你的链锁反应终止了，但是里面那些渣渣，我们刚刚看的那3%，这3%的渣渣，这个还是会继续放出能量。所以这次福岛它就是被那3%的渣渣给搞垮，因为这些东西它一直放能，所以我们加水进去主要目的是要冷却那个3%，而不是为了我们的链锁反应。对，那只是说它今天它水加不够，所以出一个问题就是说，这样，它水加不够变什么？变说它现在这个你就想要那个蓝色全部都不见，没有水，那这个燃料棒它温度就一直上升嘛，温度非常高。它说可以高到2000多度的华氏，这么高温。好，可是它温度这么高的时候，当然还有水啦，后来又加水进去，但是你这么高的温度，金属然后和水反应，它就会产生氢气。大部分的金属都会有这个问题，然后它就产生了氢气，所以最后那个爆炸是因为这个氢气造成的。当然这个问题还算小，因为如果你不加水的话，这个最后溶，它就是变成一坨那个像水泥一样东西就全部融到下面去。那其实他们最担心的是你不冷却，然后你就任由它融，刚刚那一粒一粒的全部融掉，3000多度全部融掉。那融掉就会变什么？最后它就，因为这个东西是核燃料，它是密度比铅还要重。那这东西它一直融，那他们就很担心有没有可能溶穿这整个电厂地下室，最后跑到地下水去。那如果真的发生这个就悲剧了。就是核工业，就是最可怕，就是绝对不会让这种事情发生。对，那好险没有发生啊，就是说就只是上面爆炸，那跟最严重的那个事故比起来，这样说很不负责，但是可以接受，对不对？就是这个情况是我们可以接受的。对，那大致上福岛就是氢气啊，就是这个金属和水作用，氢气造成。那一般反应的时候不会有那个氢气发就是生出来吗？一般不会，因为那个情况下就是你的金属要到2000多度，但是如果你今天让这个金属能够完全覆盖到水，它温度很高，它一定要传给水嘛，然后这个水又一直在流动，所以至少它的热不会累积在上面，这个很重要的一个。所以我问一下，这是可以避免的事情，就是可以预知到说会发生这种事情，然后加以避免。没错，这一定可以避免。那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问题？我个人想法，我觉得那是日本人的问题，对不对？就是你知道他在做这个决策的时候，他们那时候是说要灌海水，可是当我们在这个核反应炉中，那个水是用超纯水，非常纯的，没有任何杂质。那如果你今天把海水倒进去，这个炉很难清，非常难清，几乎就是等同报废。所以我在猜，可能因为那时候日本东电它其实是私人的公司，对，今天叫你就是把你的资本全部砸下去，所以一般人我想是很难有那个勇气。对，那只是说他当时可能是真的要关了，没有其他罪，可是他就讲说，你能不能再拖拖看，就是说不定会有转机啊，这样，可是他一拖就是问题就发生。对，就是只能说我们从中学到事故，就是说有些情况你就是不能再盯了，你要马上就是让它废炉，或是你要做那种必要的措施，让他们叫做断缆处置之类的。就是说你要在那个节骨点就要让它终止，不能再拖，那一拖就是这样子。有没有人对核废料特别有兴趣？那可以问一下。核废料。
就是你要丢个问题给我，这样直接讲核废料也很难讲。是。讲一下什么地界核废料。这个嘛，OK。大家争论跟我们讲，到底什么地界核废料？现在你们看到那个蓝色渣渣是核废料，但是通常这个东西我们叫做高阶。高阶意思就是说它跟这个燃料全部是绑在一起，这种东西通常都是超铀元素这一类。那低阶的话，它普遍的定义是指说你有接触过那个物质，就例如说你带这个防护衣什么，然后消毒完，然后可能他担心上面有核子层残留，所以这些东西都要回收，这是低阶。那更广泛的是一些在医院上面，因为医院你有时候你要做那个放射治疗、核医药物那种影像造影，还有那些物质，那这些东西你不能乱丢啊，所以它这个就是统一处理。那只是说我们归类就会称为低阶，因为低阶主要就是要跟这些东西做区别。高阶和低阶最大的差别就是高阶是这张图，低阶就是不是这张图都叫低阶，这就是最简单的归类法。有关于反核团体对核废料的疑虑嘛，就是如果在你的立场上，你会怎么去考量他们的论点？就他们反核，就是说我们不想留这个东西给我们下一代的子孙或者什么，可是你要怎么去告诉人家说这个东西对你来说是 OK 的？所以刚最后不是留一个压箱宝吗？留这个压箱宝，哈哈，这是我们这也没有解决我们的问题啊。对啊，但至少我们有一个质疑。在政治上不可能做到这个东西啊。是让我来补充。这是我个人想法，就是说解决，当然我们有一个 goal， 就是我们会希望解决。那可能短期的做法的话，他们像法国好了，法国的做法就是在把那里面那2%可以用的，想办法再把它拿出来，然后剩下那几%就是用玻璃什么固化，然后又埋到铅筒，然后又埋到地里，就是真的就是永久把它埋起来，眼不见为净。听看很多人。我们对废弃物的想法就是眼不见为净。其实你说处理掉这个塑胶什么垃圾处理掉，其实那不是真正处理掉，那只是你看不到而已。对，事实上你根据最简单就是质量守恒，那个东西就产生在那里，它不可能凭空消失。所以我说那个有时候反而他们讲没办法处理，我自己的 question 是说，那你对处理的定义是什么？对，怎么样叫做理想处理？还是只是你看不到它就叫做处理完成？那如果只是眼不见为净，那其实他们应该是想说不要危害到人啊，或者是环境，危害到环境，这是他们的所以啊。我只要达成这样，不管用什么方式就好了。对啊，可是事实上就是这些东西，至少目前还没有危害到环境，就对了。它就是因为辐射它有一个好处。它既然会有放射线，就代表它是可以被侦测，你可以去侦测它。毒物可能还不行，但是放射线是可以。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最好处理，为什么？因为你就把这些东西关好放在那里，每天派人去量，然后发现那个数值很高，代表有漏。那有漏你就马上再把它补起来，马上再封更多就好了。所以实际上在我看来，核废料的处理大概是所有废料里面最完整，因为它是完全从头到尾都可以追踪。所以为什么要追踪？因为这些东西以后他希望可以拿出来用，所以实际上这个不是废料，这个都是宝藏。你这个你好好拿出来，你就可以再用更多。因为我们的U235其实是有限，自然界中只有0.72%。就人类到最后，如果你还要用核能，你一定要往238这边发展。对吧？所以其实摆在那边，目前我们有一个想法，就是那个都还是要拿来用，那只是暂时放而已。所以它的这个过程，然后流向从头到尾都会追踪，当然没有任何一个废料做得更完整。严格来讲，就现在台湾也是把它们全部都埋起来的，听说？目前没有。目前的话，之前我们做法是放在核电厂的水池里面，因为我们刚刚讲这东西它会一直放热嘛，所以你一定要让它泡水，泡很久。然后只是说它现在已经放了大概快10几年，就是这个热也散得差不多了。所以现在他们核一厂来做的事情，就是我再把它捞起来，然后把水泥这
这样把它封起来，水泥罐。这个应该要准备一张图片，就是其实在清华也有一个那个桶叫干式桶，就是一个很大水泥，然后把这样一根一根的把它塞进去，然后每天就派人去侦测。所以目前把它埋起来反而不是主流的做法，而是说把它这样捞起来，然后用水泥块包住，然后每天去侦测。因为你把它埋起来，你也很难再挖出来，不是未来我们希望挖出来。那现在核一厂他们在做的事情就是捞起来，水泥块围着这样摆着，因为核电厂里面已经快要塞不下，对，所以我们是不会做那个埋起来的动作，但是我们就是用水泥块把它包着，然后每天去检测它，大概是这样。我问一个问题啊，核电厂的建制成本跟核废料的处理成本，核废料处理成本的话，我之前是看美国一个资料，就是他们有一座电厂，就是真的从运转然后到处理，然后最后那片地全部变公园。他说那个过程好像花了160亿美元吧，160亿美元多少？4000多。对，小钱，这真的是小钱。为什么？因为你在发电的时候，核电的成本如果每集都大概0.17多嘛，我大概只要提升个0.003或是0点多，这个钱存起来，然后存在银行，让它累积利息，这笔钱我以后就可以去专门做除役的这件事。所以实际上我们现在核能它收的电费，有一部分的电就是要把它存着，然后以后做这些什么水泥桶、这些盖公园的钱都已经预支在那个基金会里面，那个就是后端营运。所以其实他们当初在做的时候都已经有考量到。还有那个什么运输，这个问题问太大了。我觉得这个问题，这个问题，核三都盖那么久，对，你说台电为什么？这些钱应该也够。我上次去看他的那个，好像已经剩100多亿了吧？本来好像有快几兆，然后已经对那个钱已经越来越少。你说后端营运进来是资产，后端里面的资金是越来越少，因为他说，我目前理解他是这笔钱本来是专门要去做这件事情，对，可是那阵子就是台电亏损的蛮严重，因为包括说这个要补助啊，那要补助，然后电价什么不能涨之类，所以要去跟他借这个钱，所以本来应该是很多钱，但是现在钱好像也不太够了。对，其实我是也蛮担心的，但是解决就有点困难，解决这个是政治问题，就是还是有没有？钟哥，你要帮我想一下啊，台电，如果你们看下一个部落格叫做台湾能源，它有算过，台湾现在因为明浩刚刚秀那个电力图，台湾现在最重要的能源其实是火力，那就是煤、油跟瓦斯，可是它的成本远高于现在的电力售价，也就是说，因为台湾现在其实最便宜的电能是煤跟核能，这两算是还好，刚刚好，但其他就远远超过。可因为我们现在电厂的数量不够，就像核电厂这种数量不够，我们认为机载能力不够，它只能烧天然气。那本来是应该紧急用，结果拿来烧天然气，拿来烧燃油，代价就是成本非常高，一度我记得是4块6嘛。那我们现在电价收费是2.5，而你主要的你都在烧这种最贵的，然后可是你卖因为不动涨，为什么花这个政治上的原因？这一打一往，台电每年就是几百亿这样亏。所以这种那个台湾能源这个部落格才说，如果你把核1、核2、核3都 K 掉，核4也都 K 掉，你一年台湾的损失的金额至少在800亿到1500亿台币每年。为什么？因为你只能全部靠天然气跟天然气，因为天然气建制最快，大概3年。如果是燃煤电厂要10年，你也来不及。所以这个台电亏损，其实至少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你要知道，燃料成本占台电成本可能超过60%以上，所以那才是屁。那人事成本可能在5%以下。基本上不重要。主持人还有多少时间可以休息了。可以，好，再一题好了，再一个问题啊。如果还有人有问题，最后下课也可以来问问看。我们再开放一下好了，有没有什么想要发问？看起来时
你对于目前大家对于核四这个问题疑问的核心有没有什么看法？核四建设，核心嘛，你对它有没有信心？其实我觉得那个，我现在觉得这个就是一个有点像假议题嘛，就是说实际上外界很多质疑，然后这个每一个都可以找到对策，就是说现在好像没有一个质疑是不能回复，那只是说好像，其实我们也一直去澄清，让他们澄清。你知道有时候反而跟信仰是很像，就是内听到信仰等级的时候，你跟他讲的他是听不进去，他说这个都是骗人的，就是他已经坚持相信某些东西，他就不会再去接受其他的。但是我觉得也不用太担心啦，因为然后人就是你到最后关头的时候，你要妥协，你就一定得妥协。就你等到那个电价什么那些压力全部来的时候，那时候大家就会认为核四是合理的，本来就应该运转。他只是说现在还没有痛到关头，所以还可以吵吵闹闹。就是说从很现实的观点来看就是这样。所以我觉得核四运转应该迟早的事情，因为没有任何问题，看起来就是没有任何问题。好吧，那先休息一下。那大家大概8:05的时候再回来上个厕所，然后装个水。各位同学，我们这边有一个迷你的书展哦，就是我们平常推荐的一些有关科普的书，像你们刚刚所问的那个最终处置场问题，在这本里面它有讲。你们待会可以来翻一下，就是说他讲说最终市场它怎么设计的，它设计的理念是什么？那你们刚刚讨论到台电为什么亏损，其实在这里面也有讲，为什么成本这么高，它怎么样抓的，然后还有包括一些能源的议题，以及清大的校友各位校长他解释各种不同能源之间为什么要采取一个平衡的策略，而不是单靠某一种。那这一本是日本人画的，比较枯手的漫画，但是坦白说，它非常的暴力。不过，它里面传达了日本因为谣言的关系，怎么让当地民众受害那种心情，我觉得大家可以来看一下。我们就摆在这边，大家可以随便来翻阅。我们说有的同学他们非常高，觉得我看到这个是坏人，对不对？现在我不确定有在听啊。不知道，我觉得没有其实也不用吧，因为律师本来就会讲话。在台下说这个，就是要介绍一下两位讲者。每次像不一样，对啊，律师会先，然后再换会员。这位是，你要查一下他的基本资料。因为我们讲到背景，对啊。我觉得会讲一下，因为那两个都蛮会讲。这边应该不用他拉吧？而且这几天的东西，他们应该有机会去讲。我可以直接去介绍。对啊。我们现在很高兴看大家可以啊。然后我觉得我是不喜欢多马消息，因为有人会跑掉，有人会跑掉，可是他是这么安排，我看起来看到，跳跑一下，对啊，下礼拜照这样下去可能会到60，就要做。要小看哦，真的很多人。阿法贝塔干嘛？我是有一个同学之前呛我的朋友，别人问我要不要跟我一起上去，傻笑，感觉有点像是跟风啊，就是大家怎样就是怎样，然后去闹一下之后，然后过几天之后就变回原样。没关系啊，至少出去，先给我出去。可是现在可能就是一个潮流样子。那也很好啊，至少可以改变。是没错啊。照4讲这样子走，
我怕又变回来。无限期战，反正1月没在做。像说法跟我讲是，这种洗热车是半途的地方，这也是。可结果那个米饭还是你要觉得你要去结亲，或者是你要去他们发这个文宣件是官方的，我不喜欢。对啊，这说服力有点强，他们告诉你，可是他们组织还蛮可惜了。还有一份没拿。所以导致第二次小考到底只有我还是大家都过？没有流浪者在了。不可以，有人要丢北韩，那不可以丢啊。